我不够大方，不舍得吃龙虾。我缺的是龙虾吗？啊，老铁啊，我缺的是双击。大龙虾，先给它。哎呦我去！下视频，搂它。先来个大钳子，但是必须要把它锯开。经过49个小时，终于把它给完成了。来都来了，能不能给大哥点个双击，点个关注？搂他，搂个大鸡排。过瘾。进来老铁，给大哥点个双击，点个关注。我愿意用这一个大龙虾跟咱家老铁换一个双击，能不能换？就换一个我就满足了。哎呦哎呦，哇，这么瘦，我感觉被坑了。龙虾尾。太烫了。来点辣椒。炖。大鸡排，继续搂。哎呦哎呦，过瘾。满满不够肉。来了，家人们，开个龙头。哎呀，过瘾，感觉没啥吃的里面。老铁，给双击，给双击。